讲咧，一木就连暗路，一木花开咧，一木nhìn路了咧，人生有幾多該以沙漠，一木一木，你錯該想嘛嘅。anh đâu hề朋友啊 ，is 木 anh đâu就犯木了 ，is 木你大概忘記我。邱哥，那事情温用会处理啊？報警嘛？冇辦法，大做虧事，輸給老天爸就大唔同嘞。先叫團的嘞，有看到夢一幕啊？怎麼一下有人被殺，一下有人被打？沒有了錢的，我們一樣可以得到寶藏。你還有心情找寶藏？哎，小峰，你從小在這裡長大，你有聽過主人的傳說嗎？那是什麼啊？也有人魔降一掃，就這位噴你的身體報應了。幹嘛呀？吃個飯刀光劍影的。你是想說神仙谷以前是泰雅族的墳場，外來者入侵一律會遭到詛咒的傳說嗎？你想車位要較注意地位嗎？你到底要幹什麼？巧的嘞，我還想問教授，你們想幹什麼？哎，你要去哪？哎，超刑傷。大家公，好，哎，大家在這邊分頭找一下。走，走，你什麼？發生事情了。喂，您好，我要查一下神仙谷度假中心的电话。哎，是。好。好，谢谢你。
有人吗？有人吗？开门哦！开门啊！哦，店终于来了。哦，邱哥，发电机都修好了。知道了。哥，你怎么？你真的不记得是谁把你打晕的吗？我只记得我追赵云家到对岸，然后就被人打晕了。小凤，你再努力的回想一下，除了赵先生之外，你还看到谁？没有，我只听到赵先生的叫声。对啊，我哥说的是真的，我们都有看到。我就说，这是报应。叶先生，千代小姐和赵文家的事，明明就是人为的，你口口声声说是报应报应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人在做，天在看。别以为你们的目的没有人知道。叶先生，我们好心收留你啊！你再胡乱造谣，我们可不欢迎你。闹到我好还都哑呀！你们尽做一些见不得人的事。你们难道不知道，把房子盖在原住民的圣地，需要知会一声吗？姓刘的，你不要忘记这块土地原来的主人是谁。你分明就是为了保障，才把度假中心盖在这里的。我盖度假中心是为了回馈乡里，你也不想一想，你们形象中心我投资了多少啊？你们的人拿钱的时候有说过什么吗？你少在这里得了便宜还卖乖啊！歹势吼，我亚件丽莎无拿过人一仙钱啊！啊，你得干嘛给啊？叶先生，你只知其一，不知其二啊！忙个助理呢，忙个补充啊！哼，那都是传说，都是你们地方上的片面之词。即便赵文家跟千代小姐在这附近遇害，那也不能一定说跟传说有关吧？哼，你们要是不信，问齐教授。我研究这个地方已经好一阵子了，关于这些传闻我也听了不少。在清光绪28年的时候，客家人曾经大举进攻在南庄的日军总部。虽然因为日军的增援而节节败退，但是其中有一队人马劫走了日军后援的军饷，交给是盟友的泰雅族人带回山上，作为日后反攻的资金。日军曾经多次进攻泰雅族的部落，虽然泰雅族人死伤惨重，但是日本人始终找不回这一批宝藏。从此，这一批宝藏就消失于山林之间了。宝藏的传说早就不是秘密了，不过没有人亲眼看过它。
齐教授，那不是小峰的论文吗？他的论文，你搞不清楚状况啊！这是我的论文内容。小峰，坤啊，他想要把你的论文占为己有，才把你的论文退回来，不让你毕业的，弱佛哎！什么他的论文？就是因为小峰写的论文跟我10几年前写的一样，我才把他论文给退了。什么宝藏，根本就是无稽之谈。听说教授调查神仙谷好一阵子了，最近遇到困难，就是因为没有证据。这个是我们长谷川家族的祖传文件，当年运送这批宝藏的，就是我曾祖父的部队。回国之后，被认为是坚守自盗，曾祖父因此切腹身亡。祖父在过世之前，对这件事情念念不忘，希望后代能够为家族洗清冤屈。请教授务必帮忙，这是一点小意思，希望能够帮助教授研究更顺利。长谷川小姐，你的心情我可以理解，但是以研究的立场，光靠这些文献还不是十足的证据。抱歉。这个宝藏除龙樱之外，还有黄金，不知道这算不算是证据呢？根据日军的口述资料里，客家与原住民2大家族立下盟约，打造了2把不同的钥匙，一边保管一个，2把钥匙合并才能找到宝藏。但是不管怎么拷打，都问不出别的讯息。我不管宝藏是真是假。现在我们有2个人遇害，而且吊桥又是在我们这边被砍断的，凶手绝对在我们这边。姓刘的，你觉得我们该怎么办？小高，是。等一下，你带人把门窗都锁好，我们大家轮流守大厅，再多派点人加强巡逻。是。这样可以了吧？你这方法要是有效的话，就不会一直出人命了。你这招啊，只能防小偷，内贼怎么防啊？要是搞鬼的人就在我们度假中心里面呢？我就知道有人会有意见。好，我跟你守第1班，齐教授跟娜娜第2班，阿香、阿刚、小高。你们第3班，我女儿跟你儿子守第4班，这下子总可以了吧？可是文家都变这个样子了，我不敢一个人睡，而且到时候如果又有莫名其妙的电话怎么办？不然这样好了，我的房间让给我爸睡。我去陪娜娜睡。好，就这么决定了。小高，是，锁门窗就交给你了，快去。是。
成这样。今天晚上你跟我睡。啊，不要啦，更奇怪呢。现在不安全，由不得你。哇，又来。先做一房间休息啦，我来照顾佢。喂，真的。生意啊。爸，补充的事情是真嘅冇？太年的事情哦，落遗憾都较好啦哦。爸，你哋唔會笑啊？不過，人家下半年扣到呀，又死退2-3年，就會吃到都奇怪啊！有嘛事情，让我一张讲。阿雄啊呀，我記得咯，衰亡嘅時節啊，門樓蟲誒，我管好些哦，對無？啊，那是什麼？你哋阿雄去度假中心上班嘛？多少也對啦，佢全部同我參詳。冇呀呗，一件事情多麻煩，這條人又多咗來，才知道有可能會發生事情咯。
娜，开个门好不好？我在洗澡，去开啦。周先生你好，请问放哪？桌子上就好。好。放这里吗？哎，对。哎，小姐，不好意思啊。哎，我那个垃圾桶帮我清理一下好不好？啊，没问题。好。小姐，不好意思哦，这个台灯啊，怪怪的，一下亮一下灭的，你帮我看一下好不好？哦，好。只是没有3井而已，这样就 OK 了。真的很不好意思啊。谢谢哦，谢谢。那如果有什么需要服务的地方，再叫我了。哎，好。你在看什么？这什么？没有了。东西来也不吃，赶快过来吃啦！哎，你是嘞不？按压嘞，某卖后生嘞。你还真的不怕胖哦？不怕啊。哼，哎，那个齐教授就是你的指导教授啊。那他为什么要退你论文？谁知道教授做过同样的论文题目？早讲叫我换不就好了吗？所以宝藏的事是真的还是假的啊？敢因为敌呢？去问你爸，你爸一定知道。干嘛讲话那么酸呢？每次都这样。哦，两三个都伫遐，安拄好哦。冇搞的啦，加个天顺啊，屯厝的管好，安尼后果顺顺啊咧。一下冇乜嘅安全，唔好問奶姐，佢家做緊檢督。好啦。未愛出嘢係，喺外頭壓咗慢咯。要條架，二來了後啊，你就冇機會啊，好好打水鼓嘅。相對啊，人土家中心連殺死嘅了啥？人酒啊，係你未留啊？千代嘅死啊，係意外。超文家也唔會死到眼了，老眼乜嘅關係啊？希望你講看看咧。再過講吼，我開始做生意了後啊，外國嘅人就會來啊，要不卡嘅生意啊，要會變做較好啊。有錢哦，大家賺。唔過啊，地方嘅事情啊，還會麻煩你攞嚟聽數啊。喂。呢酒哈，係最好嘅酒種生產嘅，不用手工研咧。這酒哈，一開就愛啉，可能會有啲會澀，
不过就像咧，就会变做等候里面哦。要不要讲？吃看看呢？嗯。啉酒啊，左抢外按的啉啦，求求受受，做人啊不可太慢头的啦。阿香，你有泡过这边温泉吗？没有哎，我都是淋浴，因为工作。啊，你在这边工作还没有泡过啊？那我们一起泡。哈，这样不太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？反正现在只有我们2个人，我说可以就可以，快点。哎呦，那姐，如果你真的把我当姐姐啊，我现在叫你泡，你就赶快去泡，不然我生气了。好啦，那我先准备一下。阿香，你有泡过这边温泉吗？没有哎，我都是淋浴，因为工作。啊，你在这边工作还没有泡过啊？那我们一起泡。哈，这样不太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？反正现在只有我们2个人，我说可以就可以，快点。哎呦，那姐，如果你真的把我当姐姐啊，我现在叫你泡，你就赶快去泡，不然我生气了。好啦，那我先准备一下。伊看起来表情唔错。用完了，又会变卖贵啊！拿来。够意思的。来吃的哦。那肉妹更有意思嘞。我买小发啦，给俺肉馍诶。味道又无冲，感情又暗好，看起来就乖乖啊。伊已经免爱请肉馍啦。哦，难怪哦，伊讲伊还表情哦，安尼含情脉脉。好累啦。哎，来做一早啊，有凉的无？眼餐前酒嘞，凉的，下一次就唔会差的哦。哎，俺也吃的嘞，你给房间喊做的无啊？条架嘅妹啊，哪要才挑我？哎，你也唔记得讲哦，你们饭店业小开嘞，妹妹。
你买两个啦，来呛你。你哪会买啊？买眼骨头啦！哦，买骨头都输去哦。Daddy，还蛮衰哦。真的，你以前就认识阿谁高阿桑？哦哟，每次都这样，问你什么都不回答。你也唔系懂相爱，够啦。千代小姐啊，是以前投资我们公司的客户，是这次我请来的贵宾。那齐教授啊，是文史权威。一次永远讲到，那个森林啊、升梯啊、竹林啊，哦，老 Andy 反对了。我请齐教授来哈，帮助破除迷信。那宝藏呢？他们今天说的寻宝，那是什么啊？你们尽做一些见不得人的事。你们难道不知道，把房子盖在原住民的圣地，需要知会一声？信你，也不要忘记这块土地原来的主人是谁。别以为你们的目的没有人知道。这些失报行行的人哦，大做一股个发题，没事了。哦，我掉了，听什么啊Good night, Dad。讲合法。我就不会说嘛。
齐教授，你怎么对这古板的东西啊这么有兴趣？脑袋啊，如果不灵光点，是找不到宝藏的。宝藏？哎，你不觉得活的东西比较有趣吗？而且啊，这东西你应该会更有兴趣吧？你可能觉得我不聪明，可是我其实一点都不傻哦。你觉得我们有没有机会合作一下？你怎么会有这个东西？條哥，你嚟過。阿刚，出班嘞。哦，那你有水好冇啊？哪個嘞？閒啲嘅水啊，唔想要喊過經理啊？不過娜娜還蠻重房間的，會出事情嗎？娜娜，你給啊？我靠，做安尼送通告哦！唉，做乜嘅硬係團結叫我出版啊？真勁嘅。古時候牛糖都食到公馬干嘛？唐某嘛清楚呢，不過哪有看到娜娜有拿東西不用去告訴，去告訴佢看到就戳樣一下。好，你打探看看呢。日头落山，月光出，应该是个坐标。白痴啊，这是反过来的，是个坐标没错。这里和这里，哈哈，有了。谁？谁啊？谁？去哪啊？快死啦！我房下有水鐵嚟啊！郭經理咧？你家喺靠舊經理嘅門，佢一槍冇對房間。啊，冇要緊啦，身體嚟電困拿住個位啊！很衰哦。齐教授，齐教授。
知道，唔对我老太家讲无？唔是啦，我想哦，高琴迄踢球的，这样水都唔伫好风。不过，总奇怪的，高经理应该唔会安尼啊。哎呦，伊无人机要来。莫桑，你吃到真紧有助理没？讲啥话啦？文书嘞？哥，高叔呢？唔伫啊，佢冇考虑值班。不过好电脑面冇发生乜嘅事情啊。哇，佢仲衰，硬係衰冇。哎，竟然唔衰啊？唔衰硬係先衰哦。压力啊？你说？怎么啦？我是咖啡吗？喝一杯提提神。好啊。你刚刚出来的时候，哑巴说有点忙。他忙哎，我听到他跟高叔在讲话。你让哑巴给感情英雄同好哦。是还不错啦。不过我这次回来，我老爸变得好奇怪哦。他以前什么事情都会跟我讲的。加糖吧。你说你不会茶嘞，不像我从小到大，不管问我爸什么，他都叫我不要管。可是对我妹都特别好。我是独生女，是不懂那种感觉啦。不过有妹妹，应该还不错吧？对啊，有妹妹是不错啦。你会不会喝太甜啦？我问你哦，水要加什么东西，它的导电性才会提高啊？盐呢？我问你哦，水要加什么东西，它的导电性才会提高啊？盐呢？在找什么啊？盐？小峰。哎，怎么改啊？再检查看水是不是咸的。咸的吗？能够，它那里水是流动的啊，温泉水当然会一直替换喽。怎么啦？你在干嘛啊？大小姐，你做嘛呀？来，快来！啊？我只是有个疑问，想要证实一下。干嘛？啊！怎么了？我发现阿塞高瓦桑胸口有一道开过刀的痕迹。开过刀的痕迹？
应该是心脏的问题。你是因为怀疑阿塞高瓦桑是被电死的？我觉得那是为了安装心率调整器的关系。喂，团哥，你们会场。我大概知道阿塞高瓦桑是怎么被杀死的。条家，俺无看到去教书诶，佢冇体检房地度啊。佢喺房間有買無共用嘛？冇呢，佢資料都標到檢房地度，仲爭出一點點啊。奇怪呢，那去教書當生意啊，因為老安充嘅資料冇輸好呢啊。你也唔係去教書誒。條家，也唔好啦，太超過嚟啦。小家，你還有配條路好行冇？做得本意線啊，啊？怎講？你阿孩情形看起來啊，對你不利啦。這假設15年前的事情，本朋友知道，你就太累，啊？條家，是啊。哥，齐教授，齐教授，齐教授。齐教授，哥。阿公，那個老萱萱唔見咗咧，還有幾告訴啊，佢喺房間門開開，你不會有冇人會發生乜嘅事情冇？用個啥？給他吞地過去你啊！你确定在这里吗？底下太陽可能情冇，差唔多去底下本烤粉的啊。乖嘞，你胆枪看到條牙聽聽，你身體呢？你说头被吊在这里，那身体应该也在附近才对啊。船不會發現到乜嘢冇？没有，哪那么黑，怎么可能看得到？走，我们在那附近找看有没有其他线索。这里。来做吧。也太好，那條家有事情會問。娜娜小姐，藏什么？有什么见不得人的？ Come on！ 什么？
来讲看我啊！你再往前一点点。哎，缺钙片，你找找看有没有其他线索？有吗？没有。马嘎，有没有啊？没有。那你再往前找找看。怎么？你们度假中心都是这样闯进客人房间啊？东西给我！想不到刘董年轻的时候还蛮帅的。我想，如果到时候有找到宝藏的话，你应该会记得我吧？昨天晚上守夜的时候，你跟齐教授说什么？我跟齐教授说了很多，不知道你想要听的是哪一个部分啊？你少跟我嬉皮笑脸！娜娜小姐，你听好，你以为我跟齐教授、赵文佳是一样的吗？就凭这几张照片，就可以威胁到我吗？如果你觉得15年前杀人的凶手是我，那现在啊，你才更应该要小心点儿。你最好乖乖的跟我配合，把你知道的都告诉我。你的好处，我绝对不会少的。娜娜小姐，你年纪也不小了，星海浮沉，演艺圈的钱不好赚哦。哼，趁这个千载难逢的好机会啊，刚好可以翻身，你说是不是啊？够了！啊！冇重要事情，你按点马盖。讲嘛！讲出来就冇事情。讲啊！小高，有讲嘛？好，把家底全部带过来。就假假的。干叫哈？哦，好啊，我就看你啊，硬讲都嘛个时间啊？有跟来冇啊？没事没事。这么不小心啊你？哎，这什么东西啊？这是赵文家的吗？你看，车型上。
叫台中医，叫。顾经理，我应该啊。顾经理，发生什么事情啊？你莫安尼啊，安尼佫定强呢。莫安尼啦。跟同齐教授讲过啊，下岗的老远出名，都有束缚报创嘅假错。冇想到啊，你老同乡咧，很多年咧，你真经很会讲啊。唔过啊，伢拉嘅论文啊，就讲唔起咧。冇事捱，唔係捱冇俾人機會哦。你也可以去跟前咩？小妹，小妹，你好，小妹，兄弟喂，你多個做嘛？唔好通意啊！你唔好拿嚟講，也冇去測試。你唔記得哪個意思啊？阿香，有冇？兄弟喂，前後莫田土都係樣嘅哦，唔去買緊步操，黐親啊！羅同學，你真見到當見呢？睡得着了。好，你到那边。娜娜，阿香，阿刚，喊唔到啊！也阿媽喺度，這動牙術，你切架起錢嘛？你跳卡，莫安尼啦，阿叔都講嘢。也阿媽喺度，這動牙術，你切架起錢嘛？你跳卡，莫安尼啦，阿叔都講嘢。高叔，萱萱小姐，龚经理，萱萱小姐，爸，在干什么？小峰，爸，他们怎么都被绑起来了？萱萱，你嚟做乜雞啊？小峰，哎呦，行啦，行啦，我嚟到。爸，小峰，齐教授呢？你为什么要把我关起来？行啦，你这样会绑架吗？行啦，你说话啊！爸，人该不会是你杀的吧？你就叫我嚟公司，你係囂生，見到我飛啲啦。
到英勇的无？啊，也还英勇的啊！莫过发！郭经理，都在用了呀，发生哪个事情？小高，你15年前做唔错事情，也行我唔错下意係冇。俺咩唔同？你做嘛我老乡里我听说，给老人当做像假问题冇？娜娜小姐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难道你跟他们也是同一伙的吗？娜娜小姐，赵文佳才死不久，你就跟他们同流合污了。为了钱，你见风转舵，转得也太快了吧？小高，你谈牙花，也肥頭係內賊啊！小高，我们现在是在同条船上，不要忘记了。小高，狮子公先本案，我等下拍起来，拍起啊！干什么？放开我！留着我们刚好的人啊！娜娜，你好天真啊！图都在我手上，我还会跟你一起去寻宝吗？这死老巫婆！放开我啊！小高，事情就会成功嘞，卡人清掉的啊！等一下，我带你去情报仓，行到就搞本业嘞。搞本案？搞本案嘅意思係？條家，真經會做到按簽咩？冇嘞，我去情報倉，行到人就搞本業好好處理哈。條家，15年前，你係冇辦法當做一件事情嘅，不過一下，你就算冇刺激到，咪做得情報啊！阿哥，我咋個錯下意咧？好，凊彩嘢，就照伊講嘅，行到我係好好看好。啊。
小刚，高经理，高经理。向连外，你做嘛？起来！起来！出去！行啊，做乜啊？行啊，行就错了。看啊，看乜啦？看啊！你看，对，係看，係看，係嘅，唔係些時間。嘅。冇叫啊！小高，莫衰退咯，报纸倾向敌嘛，莫做白看敌嘛。15年前这件事情，回来给。唔应该，我老事情讲出了张草。那有辦法離開你啊？有乜嘅辦法？我高經理老愛聽書。他驚嘅，他驚。他驚嘅啊！播重啲啊！乜嘅？你會給播重啲啊？就係簡單。提高蘇州就睇我太部分嘅梯圖咧，我要他做個親密嘅部分聽聽。條家，而家測試嘅相片都係奈落嘅啊！唔是一個了，哪裡冇關係？你每次都剔嘅就拿到了沒？你唔好再有堅持，你地都聽說有鬼啦！有
有鬼！我拿他当剑魁，用手。哪去？哪去？冲下去！行啊！行啊！司马干啊！行啊！还敢行啊？还敢啊？萱萱，你做嘛给啊？阿哥，赶快跟我去救小峰他们被你爸押走了啦！我爸，给啊！行啊！哦，谁你啊？啊！他干了！他干行啊！他干！唔对，只有水hin啊！萱萱一起真机，他有同人多，明天永远不能实现。这个要最慢的。那有哪很低啊？我们演，这有点时间，你们真的跟我做两个啊？哎，我继续做，他干行，行啊！老吴，老吴，外面有人吗？外面有没有人呐？帮我开门，档案室里面。你有没有看到胡警官？不知道啊，我也找他了。谢谢你啊。奇怪，说着自己。警务指挥中心。喂，我这边是神剑谷派出所，帮我接一下王警官。等一下。好，谢谢。喂，等一下，你要去哪啊？救小峰他们啊，给啊！小峰，你怎么知道我们在哪？小峰的爸爸告诉我的啊，他知道你爸他们在哪里啊，所以赶快去找他们啊！那高叔嘞？高叔他受伤，但是应该没有什么大碍，我们赶快去找他们比较要紧，快点！哎，你走慢点啊！给啊！行啊！哥，等开，等开。对，我行。快点！行啊！行啊！我现在赶往吊桥，我快到了，可以多派多一点人来吗？我现在到了。警务指挥中心接获神仙谷派出所通报，分局警备队请前往神仙谷吊桥入口处支援 ，over。妖拐洞3，请回报现场状况。妖拐洞3。天
记得走的那危险海岸，用悠悠动动魔法都去描述，可能在搞做汉江，状态不用毁灭，搞不爱是做的 QQ， 定哪有 QQ 满地满该黑白面。一辆走到那危险海岸，用悠悠动动魔法都去描述，可能在搞做汉江，状态不用毁灭，搞不爱是做的 QQ。喂，王处长吗？通往神仙谷的吊桥现在断了。有你啊！我给你神红桥实验用班落的嘛。嘿，等下。是做嘛？你等下落了要做嘛个？资料是日本来的，你根本就唔知啊，现在。爸，我真的不懂，你为什么一定要找那些宝藏啊？放下吧。千代小姐不一样。千代小姐的家族啊，就是当时运送宝藏的那个人员。这个就是我要找的宝藏，事成之后少不了你的好处。姑嫂，你的凶手很满意了。杀人事件的主谋就在我们之中。放手，人弟！